看，我觉得人人都需要有一个爱的抱抱先生。十五天，深夜。哦，写给我的便条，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哈？克里斯因为没有付租金被赶出来了。不用等我。决定独自调查时，你十四的儿子打断了你。他想去朋友家，他用只有孩子才有的眼神看着你。我觉得不行，外面很危险。不行。如果说要让小孩出去，我会载他去。他就跟他说：“你今天只能待在他们家，你可以在他们家睡觉，但你不能自己回来。路上很危险欸，突然被人家抱走，我就不行。”你假装是对我好而已，我他妈的恨你！我去看一下儿子，儿子不要生气嘛！不跟你说话。哦，安心的睡一下，你看是不是？看来我是很会带小孩的嘛。哇，做这工作做那么多天了。48天嘞，紧张的圣诞节。有以前不是有那种奇怪的玩具，然后眼睛都很大那种，还有小婴儿那种，然后被风吹到眼睛会眨，看到有多可怕的。爆竹。我坐在我的主位。Baby 小精灵，对，有够恶心的。今天下午气氛很紧张，大家都感觉到了。哦，圣诞节的关系，因为我没有给他。克里斯直勾勾的看着我。先问一下你今年过得开心吗，妈妈？清醒的次数越来越多了。开始祝酒，克里斯没有动。山姆说的对，我们享受当下吧。吃着一个鸡肉，宣泄他心中的不满。资助他一下。不理他。我们要去很多地方玩。我也希望我们付得起。没关系，我们一起想办法。我们要开心的面对现实。我们一定可以攒够钱，就可以去国外玩了。我们可以乱出去。这克里斯到底是怎样？啊，就不见你，就不见你护照是错了，是不是啊？去他妈的圣诞节快乐！护照这种东西本来就不能随便借人的啊。虽然我刚刚有一度想借。可是想到在这个国家你乱出去，你还拿我护照去做坏事。现有财富，钱是什么？然后新的账单来了，蓝绿色的标记。感谢你们将护照寄给我们的寄。哦，有没有？你看，我如果今天把护照给他，我是就死了，我就惨了，我就出事了。我有支票哎、欸，
额支票哎，先进党正在重新分配财富哎，哇，共有财富哎，哎呦哎呦哎呦，哇，我的经济负担被减轻了，我好幸福哦。新进党真的有在做事哎！今天是结婚纪念日，我和山姆都会外出度过这个周末，大多数都是去露营哦，舒舒服服。我现在过得舒舒服服，期待很久，终于有时间可以独处了，忘记生活的喧嚣，没有孩子，没有工作，只有浪漫跟亲近。打路机一闪一闪的。艾利克斯，我是博斯曼先生。这个周末我要加班哦。我国跟外国势力的关系日益紧张，确保抢这个新闻。感谢阿力的一把小起点，让我舒舒服服。阿力干多啊，这个砸我一点都不舒舒服服啊，还有拖鞋臭臭的。早上八点可以准时到单位。我怎么跟山姆讲？我觉得我需要这个周末，没有任何理由，没有任何权利，你可以剥夺我的周末。我这个周末就是要跟我的爱人过。不理他，当我没听到。什么代价？礼拜一再说。哦、好爽，好爽。啊、哦，我干不受欢迎的回归。不是啊，啊我就，啊我人就不在哈，我又没听到。同意书。不用每天发愁了，你的儿子查理在我旁边转。你正在努力实现目标吗？你在团队里面表现活跃吗？你喜欢收获合作的果实吗？加入先进党的取进者吧，进取者吧。什么青年俱乐部？我可以直接从学校走到那里。我觉得不要吧，你去找其他事情做，你不要加入什么先进党好不好？我觉得这个不适合你。我知道这很不公平，但你很快就明白了，不要什么东西都跟政治扯上关系。免费票，电影院。不去白不去嘛，去听听看也好。咆哮起来，这会影响到我的结局是不是？利益伙伴关系。哦，信件被分了几堆，萨姆常常把我的信分成很多多页。最近。看一下急件，哇，光明会的标记，哦，又迈出了一步，选择一个机构，娱乐公司吧，我们打到快乐。
打造快乐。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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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那么多天了，算是一个提线人偶。风波篇，怎么了？晚上好，阿列克斯，我是博斯曼，你的老板。趁着你接电和插广告带这段时间，我得跟你说一下，我们手上有一部政府给的公益广告片。检查你的前列腺。不过呢，另外两个广告你还是可以随便选，所以要看好录像带上的标签。总之，先进档这个必须得播，能在第二次间歇时播就最好了。好了，我要说的就这么多，好好听啊，拜拜。这一定要播。哦、天哪，这天气可太差了。哦，你和史蒂夫怎么样？为什么男人都这么混蛋？检查你的前列腺，罗斯兹勒。有着复杂的关系。不好意思，我一直都有三 D 皮啊。不是你的假想朋友。哎，皮皮又还有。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告诉你。你可能就是个糟糕的约会对象。各部门倒计时十秒。十秒。你的性格是意外形成的吗？倒计时五、四、三。晚上好，我是杰里米·唐纳森。我是梅根·沃尔夫，今晚的主要内容有：不合作行为，一夜之间，一个神秘符号出现在首都成千上万的建筑物上；今晚在对首相茱莉亚·索尔兹伯里和彼得·克莱门特的独家采访中，我将询问他们这个神秘符号是什么意思。经过三个月破纪录的支持率后，这可能是一场无声抵抗运动大胆迈出的第一步吗？正当我们迈入未来之际，这会意味着什么？我们必将克服在但丁乌洞被困一个多月后，英格利德·斯沃斯伯根·霍尔根·斯沃德博士和王大卫博士在今天宣布，他们正在考虑两种可能的选择。在科学界两位最优秀的人才共同努力下，这支团队最终重返陆地的希望依然很大。他们被困在地下。尽管两种选择都还在讨论中，傻小，但似乎越来越多人支持大胆逃跑的选择。傻小，这个，作为一群真菌专家，这电钻是什么啊？这个是什么？搞。那么谁还能来？暴露意见。曾经的富人们正通过裸体抗议进行反击。今天早些时候，在这个新的抗议团体第一次裸体抗议公开露面时，本台的罗宾肖特也在场。发言人温特沃斯·萨默塞特·本特利今天表示，他们已经把我们的衣服脱下来了。他们还不如把西方的衣服也脱下来。尽管我们可以一笑置之，但或许我们都应该想想，那些曾经富有的人们是多么渴望重新获得权利。双人桌，媒体发现乔尼·汉里维和蒂凡尼·拉莫尔在今天外出享受二人午餐。这对知名情侣自从去年年底开始约会以来，他们的恋情就像坐过山车一样。这张照片一定会让他们重登八卦小报。自从去年职业摔跤，这是在玩什么？这个看他们很开心，没有错吧？没有问题啊。蒂尼汉茨在一场完全用蛋糕做成的摔跤比赛中结婚以后，我觉得他们很开心啊，没毛病。名人婚礼，这位曾举世闻名的偶像会变成体育界的坏男孩吗？接下来，勇往直前，为将爱的抱抱先生的灾难抛在身后，雷明顿·斯维斯特公司的 CEO 索菲亚·雷明顿，可是他看起来像手机，在今天宣布了一款全新的产品，并引起了市场的广泛关注。这款开创性的产品在今天早些时候的发布会上让人大吃一惊。不过，批评人士对这位年轻的 CEO 能否兑现承诺表示怀疑。还有，这是什么？当只有法拉德管用时，你将需要法拉德大师的五千。这是今天上午震撼了建筑业的公告。法拉德大师五千。这款辅助安装的突破性装置一定会改变我们对地面。还有，看家。稍后我们将为您带来首相的独家专访。本台记者帕特里克·班农也将从首届运动球大赛决赛现场为您发回报道。节目精彩纷呈，请您务必收看今晚的国家晚间新闻。各部门30秒后回来。啊，你又没讲。啊，哦，原来是啊，右下方那个是我要播的东西啊。我想说倒数十秒，我想说那是什么鬼东西。怎样。这个。OK， 稳了。
条新闻，在经历了爱的抱抱先生造成的圣诞节恐慌后，我们将对其中一名受害者进行独家采访。可怜的七岁小男孩蒂米·塔德洛克，同许多受圣诞大屠杀影响的人一样，在过去三个月内经历了一系列面部整形手术。怎么了？值得高兴的是，上周他在悲剧发生后第一次说出了话，今晚他将和我们对话。但是在我们开始采访之前，本台想对我们在这场悲剧中所扮演的任何角色做出全面和坦率的道歉。我们不应该播放《爱的抱抱先生》的广告。如果没有我们的宣传，这场目前已造成8000多人伤亡的悲剧，完全可以避免如此大规模的伤害。我们代表晚间新闻节目组表示诚挚的歉意。未来我们会做得更好。所以是我播的。我们将画面交给你有没有讲？家里的罗宾·肖特，罗宾，谢谢你，梅根。我现在正和塔德洛克夫妇七岁的儿子提摩西在一起，感谢你。这完全爆炸，这小孩怎么回事啊？全在你们做了那些事之后，我们还能接受你的采访？全身都爆烂了。说这到底是谁的提议啊？你看起来很如你所见，梅根，现在还有一些未愈合的伤口，又不是我的错。现在我要和提米说话。你好，提米，你能看见我吗？提米，妈妈。这个女士是谁呀、啊？这女士是谁呀、啊？她的一位女士点名信，她问这个问题。你现在小心一点，回忆起那件事。别担心，塔德洛克先生，我成为史维斯蒂德中学文学报有史以来最年轻的编辑不是没有原因的。那么，替你，你能告诉我们发生什么事了吗？你刚拆开爱的抱抱先生的包装是不是？他是在树下吗？是的，我已经闻到他的味道了，闻起来像爱的味道。啊，爱的味道。那是皮毛。不是，那是皮毛。我特别兴奋，于是我跑到房间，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他非常柔软和温暖，很像我们家那只猫的感觉。直到他挡住爸爸的保时捷，那只猫，保时捷说了什么呢？他眨了眨他的仿真眼睛，然后说：“你是我最好的朋友。”但是我真希望爱的抱抱夫人在这，他只要89.99英镑就能到这儿来。Hello。然后他说。一般错误41%，他就是在那个时候着火，怎样？然后就爆炸了，那提米，你可以告诉我会痛吗？现在永远嵌在你的脸颊上了，我抱抱先生永远抱在你的脸颊上了，靠背，哈哈哈哈，哈哈哈好地狱呀、啊！这个记者，再加上他的眼睛，一共5只眼。在你陷入一片黑暗之前，你记得的最后一件事是什么？他用一只眼睛看着我，然后笑了。他笑了，一边笑一边燃烧。我一边笑一边烧，看起来好可怕。你们俩带着相机到这里来，试图利用我们的痛苦赚钱，你们可真是。塔德洛克，不是故意的。提米，你觉得你会再次成为？不，你已经问过你的问题了。现在你看看，你让他的三只眼睛都哭了。他三只眼睛都哭了。我真是受够了。马乔里，行了，别问了，够了。提米。你看到了，梅根，这只是一场震惊我们国家的难以形容的悲剧的众多受害者之一。画面交回给你，谢谢你，罗宾。你没有，是我的浓缩咖啡。接下来的几天或几个月里，这家伙就是有病吗？将如何扭转这场危机呢？杰里米，消费者在发现危险的玩具时，应该留意哪些警告标志呢？梅根，专家建议始终检查有没有新的先进标志。该标志可确保一定程度的安全和质量。那个嘛。是的，我们能不能给3号镜头一个特写？好。我们看一看，这个国家晚间新闻马克杯，你应该会看到该标志就在杯底。在这次丑闻发生后，政府迅速决定对新产品引入这套严格的检查，因而受到了民众的赞扬。了解到有人在照看我们。这游戏不是早就正式版了吗？他都出 DLC 了。回来后，本台的帕特里克·班农将带来运动球决赛现场报道，不要走开，你一定不想错过。广告结束后，我们马上就回来。1分钟后回来。前文那集。哦，你那集。你是否患有良性前列腺增长？前列腺增长症。是的，我是体坛传奇人物，当心了，指甲哥。
我最担心的是水滴到我头上。他有两辆车，还有一个很大的前列腺。刚收到线报说可能会有裸体抗议者来现场搅和运动球决赛，千万别把那种画面给放出来。哦，现在可是下午六点半，光着屁股上新闻谁看呢？我看了，啊，我怎么不看？你小便可能会有困难，你前列腺太大了。大前列腺呢？但我可以告诉你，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会发生变化，但这没有关系。没有关系，你有很大的前列腺。如果你担心你肿大的前列腺，那就请你来预约吧。预约吧。这个过程很简单，也很快，而且这是什么意思？这可不是我是搞基，这不是搞基。好像又被滴水了，他们还没想好这个吗？检查一下吧。五、四、三，欢迎回到国家晚间新闻，我是梅克沃尔夫。稍后我们将和首相们聊一聊他们激动人心的新医疗设施过渡中心。很高兴看到他们关怀民众。你说的对，杰里米。但首先我们要连线本台的帕特里克·班农。他将现场直播吸引了全国观众的新比赛运动球的决赛。帕特里克，东西没错没干，没错没干。运动球锦标赛的决赛现场，到目前为止，这是一场竞争激烈的比赛。我可以说，这两位选手整个赛季都在相互竞争。傻小，用嘴巴签字。艾利斯特莱克，他是更有经验的一位。斯特莱克的精准度为七，危险等级为 K， 收过12个月的驾驶禁令。斯特莱克以他的招牌动作抽长仓鼠著称。今晚他的对手希望用职业记录来证明自己，他曾12次出局，14次完成比赛，目前正在离婚。打他一巴掌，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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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他一巴掌。斯特莱克先开场，因为他在早前的比赛中赢得了一些优势。而哈里斯也许四肢发达，但是头脑简单。头脑简单。笨。爱丽丝·德莱克。哎。德莱克的开局不错，他决心不表现出。他投什么？他是丢什么？上一次一样。现在轮到哈里斯先生了，汤米。啊，乒乓球。用他的手臂去捡球。哎呀，失败。球回到斯特莱克手中，第三次投球，好啊。哎，他几乎是从自己的腿下投出去的，没进。要我说，还不错。正在和裁判交谈，但问题解决了。球回到哈里斯手中，一球在手，胜过两球扔掉。我说这很公平，但我知道什么呢？糟糕，这下哈里斯肯定会不高兴啊！没进。哈里斯来说不是一个好开局，只能希望第二回合对他好一点。但首先，在对裁判的判决争论过后，现在该交换场地了。现在双方正在交换场地。我还在呛，还在呛。当然，他们都回到了起点位置，这很合理。斯特莱克很有激情。还有激情。现在第二回合由哈里斯好的球场上似乎出现了裸奔者。如果我们播出了这样的画面，我很抱歉。他的胸部。裸奔者，裸奔者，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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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相信保安会尽快把他带出去。哎呀！播出了我所说的任何话，我们会尽快解决这个问题。不要让人跑。他们在尝试比赛，但这实在不容易，而且我很难跟上进度。啊！因为这场面实在是太碍眼，而且还是女人的身体。他是女人吗？他是男人吧？哈里斯，他下定决心要缩小差距。爱丽丝特莱克，爱丽丝特莱克，你们知道吗？这是我见过的最紧张的比赛。哦，哈里斯，哈里斯，那是恶中不之家吗？自从预赛后我们就再没见过了。这一招真聪明，这招真聪明。球回到斯特莱克手中。我们都知道那意味着什么，女士们、先生们，那就是大地之声。真的？这场比赛的双方都很精彩。
大地之声是什么？我不知道你们在家观看是什么感觉，但我看到的绝对是精彩到令人瞠目结舌的技巧。这都在趴着吗？裁判发现了哈里斯的脖子或头上有什么？哈里斯的表现真是令人震惊，这对汤姆·哈里斯来说，这是一个糟糕的开局。这是什么？这不是，这到底是什么？What？ 几个子类，但现在该新场中场表演了。趴在地上哎！雷明顿斯维斯特赞助。哦，裁判今天好像有什么问题。美妙的音乐开启了我们的中场表演，好吧，又出现了一个上流抗议者。我们不让各位观众直接看到这样的画面。他在这里跑来跑去，向所有人展示他的生殖器。破坏了本该是一段精彩舞蹈的中场节目。现在他又扑向了哈里斯的脸。保安来了。已经被撞翻了。居然把桶撞翻了，我实在是无法忍受。希望他现在就被。等等，哎呀，等等！我不想看到你鸡鸡。这绝对不是周日早间节目。被带走了，希望离得远远的，永远都不要再出现。桶的两边都已经收拾好了，我不想再去猜测。即将进入第三回合，我很想知道两位选手在想什么，但从科学上看是不可能的。真的，我也觉得我想不出来他们两个在做什么。在对我抛媚眼，怎么回事？斯特莱克来了，不是个好的开始。经历了这些事之后，他有点慌乱。球回到哈里斯手中，我可不会想当那个球。我说的对吗，女士们？汤米·哈里斯，哈里斯。啊！球顺着他的手臂往下走。啊！因为球顺着他的手臂往下落，就不会掉进桶里。球回到斯特莱克手中。你要怎么投？斯特拉克动物加成。比谁投不进吗？哦，来了来了，汤米哈里斯。很好，这是一个很棒的姿势。还不赖，他把球投得非常远，这是个好主意。他直接丢到人家身上，我看到了，演员刚刚是在憋笑。不要我说，这个裁判有点严厉。你刚刚是在憋笑。他紧张起来了，那到底是什么？你们讨厌看到是不是？你们是肯定不敢相信的。哇哇哇哇！我怎么接都不对。我想我能说的就是这么多了。喂，啊！摄影机坏掉，摄影机坏掉。因为这些抗议者希望我们能够尽快带走他们，这样就能进行。滚开！好吧，现在发生了一些荒谬的事情。对。非常好。钱。他们该走。讨厌的废物，绝对的废物。绝对的废物！我没有拿回我们的钱！我没有拿回我们的钱！我没有拿回我们的钱！滚开！钱！这真是讨厌！好了，现在我们要进入最后一回合了。当然，由于今天是星期二，最后一回合是哑剧表演，谁能相信？哈里斯投出了创意的一球。创意的一球，我什么都没看到。这项运动的两位霸主给我们带来了高水平的表演。来了来了，他投球了。桶正在移回到正确的位置。胜利的一球。现在是时候了。他正用手拿着球抛来抛去，很有意思。哦。他把球放进了嘴里。放进嘴里。就像一颗蛋。现在他。他把球吐了出来。他吐哪去？这一招非常棒。时间不早了。斯特莱克控球。比赛坐上去了，像汽车引擎盖。来了。来了。汤米哈里斯来了，他吃了一点牛肉。我吃一点牛肉。哦。他好
好像再给一根香蕉剥皮。哦，剥皮，很有意思。不知道哈里斯是不是没吃假元素，也不知道他今天是怎么了。他把它扔出去了啊！那根香蕉是个球。哈里斯这一招真是太棒了。原来那根香蕉是个球。结束了，真可怜。好了，基里米，比赛结束了。今晚他要怎么面对他八岁的儿子呢？真笨。我们现在就能真笨。确保一切正式有效。请参赛选手入场。第一届年度运动球锦标赛的冠军就是所有人。好的，裁判又一次宣布，哇，所有人获得了胜利。这是我在运动球锦标赛上的第15次胜利啊！今晚我要和孩子和妻子一起去庆祝一番。我又赢得了一次美妙的胜利。现在保安过来领取他们的奖牌了。再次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运动球锦标赛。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我是帕特里克·班农，期待今晚的庆祝活动。最后我要说的是，杰里米，画面交给你们的演播室。帕特里克·班农报道了一场非同寻常的决赛，具有历史意义的运动球，杰里米。我都不知道你是球迷。是啊，我可以狠狠打击其中最优秀的选手，为了你。我当然不会和你打赌。广告回来后，哇！我将采访首相茱莉亚·索尔兹伯里和彼得·克莱门特。哇！他们似乎要宣布一个不容错过的重大消息。广告结束后，这一消息就将揭晓。一分钟后回来。该死的麦克风电到我了！我也被电到了。该死的麦克风刚刚电到我了。电到我！音响师在哪里？你是否害怕要在生命的最后时光里？一切都还好吧？我应该不用进他音吧？麦克风刚刚想杀死我们。你不会有事的，你不会被定死。你的阿谀奉承对我没用。因为我没有播出去啊。等一下，他们在看广告。罗斯曼，钢琴维修部的人说，由于暴风雨的关系，现在操作他直接骂了那高，你操作的时候可能会有点危险。我知道你这个人很顽强，就算顶着雷也能做好你的导播工作。看你这家伙，秒表很旧了，连着来几次过电压，估计就不走了。我相信你会做出正确的决定的。罗斯曼走了啊！你将在舒适。首相，很高兴能再次见到您。看来你的事业啊，我扛电脑。太他妈对了，彼得·格莱门特。不过给这个水桶一个特写。我坐这里是吗？请坐这里，让克莱门特先坐右边，宝贝，确保能够高效平和的实现你最后。你坐的地方十楼。倒计时十秒。我这边挺好的，你是不是能憋住？五、四、